观众朋友，大家晚上好。从古至今，鬼魂这个词，自古以来就是一个让人永远讨论不休的话题。它是一种不可接触的超自然生命，还是一种有形的实体，或者仅仅是一种文学幻想的名词？很多人坚信鬼魂是真实存在的，比如像古希腊著名的哲学家柏拉图就相信人肉体死亡之后灵魂不灭的说法。相信鬼魂存在的人们总是怀疑在特定的时间、特定的地点，这种超自然的力量总是存在。直到今天，不断有人一再声称曾亲眼见到过它，甚至许多人在成像的照片中拍摄到了鬼魂。这是一幅拍摄于1916年的著名的灵异照片。照片中天空中显现出来的影像，向人们展示了某个死去后离开肉体的灵魂。这张照片是历史上最古老的一张被捕捉到灵魂的照片，也是为数不多的一张经受住了时间的考验，并被业内人士证明这是一张没有经过处理的照片。因为大家要注意，这张照片的拍摄时间为1916年，当时的后期处理技术并不完善。我们再来看一幅关于这幅照片的视频。位于伦敦西南部泰晤士河边，始建于1515年的汉普顿宫，在2003年的时候发生了一件震惊全国的事件。汉普顿宫的警卫多次报告，宫内展示区的一扇防火门经常莫名其妙地被人打开，于是他们立刻对监视系统进行了检查，结果发现了视频中这个让人毛骨悚然的鬼魂。视频中可以清楚地看到，这个鬼魂应该为男性，他身穿一件长袍，正推开防火门向外走来，他的一只手还抓住了门的把手。由于鬼魂的大半个身子都站在阴影中，因此他周围的景物有些模糊，但是很明显，和他那只伸出的手相比，鬼魂的脸实在是白得吓人。汉普顿宫的幽灵视频公布之后，英国《太阳报》做出了惊人的推测，被拍的莫非是当年居住在汉普顿宫英国国王亨利8世的幽灵？对于鬼魂是否真的存在，人们都怀有天然的好奇心，却又怀有莫名的恐惧。那么鬼魂真的存在吗？古往今来，鬼魂一直是一个流行的话题，它出现在无数个故事里，从莎士比亚的《麦克白》《哈姆雷特》到今天娱乐大众的众多影视作品，鬼魂的题材甚至发展了自己的故事类别。鬼魂故事。国外媒体报道，2005年盖普洛民意测试显示，37%的美国人相信鬼魂的存在。死者会与我们精神同在这一信仰的历史非常久远，这一信仰慰藉了很多人。多数人愿意相信我们深爱的家人即使去世了，仍然在我们的周围保护着我们，并在他们需要的时候出现。大多数人相信鬼魂是基于个人的经历，他们似乎看见或又感觉到某种无法解释的力量的存在。这张是一张著名的关于一代伟人林肯的灵异照片。照片中的主角是美国前总统林肯的遗孀。拍照时，林肯总统已经去世，但是已经逝世的林肯居然出现在了他太太的身后。与其他令人毛骨悚然的是，鬼魂照片相比这一张充满了一种温情。但是要提到的是，拍摄这张照片的摄影师就是以拍摄灵异照片而出名的。19世纪很多的摄影师为了出名都在玩拍摄灵异照片这种把戏，但是据说这张照片
也经受住了时间的推销。灵异协会用现代科学技术手段，居然也证实了这张照片的真实性。先抛开对于鬼魂是否存在的科学调查，鬼魂存在的难题之一在于它们存在的目的是什么。有些人认为鬼魂是死者的灵魂，他们前往另一个世界的途中迷路了。其他人则认为鬼魂是我们大脑投射到现实世界中心灵感应的一种实体，鬼是死者的灵魂，鬼魂存在于我们的肉体之内，死亡之后灵魂会进入另一个空间，但灵魂本身对于自身的状况并不自知。另一种说法是鬼魂是过去影像的记录，比如有二战遗址中反复出现的伤兵，或者一个早期夭折的孩子经常出现在他经常去的公园。鬼魂又被看作是信使，类似中国的托梦。这张照片拍摄于二战时期，维克托·古德上校一直保存着这张怪异的照片。这张照片是这个飞行大队执行最后一次任务之前拍摄的。照片中出现了一个不该出现的飞行员，他就是在拍摄这张照片前几天牺牲的一位战友。很明显，他并不想错过这最后的一次合影。2008年5月，在苏格兰特伦古堡，一名叫亚庆森的摄像师拍下了这张当时震惊世界的照片。在废弃的古堡中出现了一位身着16世纪皱领服装的人。拍下灵异照片的亚庆森说，自己没有加工处理这张照片，也无从解释为何照片中出现了这个神秘的鬼影。我当时拍照时没有注意到任何人物，回家冲洗照片之后才发现这张照片有些异常。有人解释说这可能是石头的反射，也有人说这可能是苏格兰王詹姆斯5世的鬼魂。专家研究判断，照片并没有造假之嫌。古堡也证实，拍照当时城堡里没有职员或者是导游穿着武装在内。鬼魂是否存在分成了2大阵营，以赫特福德大学的 Richard Wiseman 博士为代表，坚信鬼不过是人们心理学的现象，只存在于人们的想象中，是人们想象力创造出来的产物。心理学家发现，那些报称自己见过鬼魂或者感觉有鬼存在的人说的自己都是亲身感受，但这些都可以用自然现象加以解释。寒冷的气流、昏暗或变幻不定的照明、幽闭和磁场都能造成一些让人不安的感觉。有些人会把这种感觉解释为有鬼，但是今天多数被人们熟知的那些所谓真实的灵异故事、照片或者录像，仍然是人们想象力所创造的结果。托尼·奥雷西利是英国一名污水处理厂的工人，同时他还对摄影颇为着迷。1995年，奥雷西利与众人目睹了英国普罗西郡维姆城一座90年历史的建筑被大火吞噬的画面。而在他用照相机拍摄到一张火场照片中，居然呈现出一位年幼少女身着白衣站在火焰中的鬼魂的身影。这张照片一经公布，便立刻成为世界各大媒体的头条，人们惊呼灵魂真的存在。而当地的调查机构也称，照片中的女孩早在1677年的一次大火中丧命，更是让这张惊悚的照片增加了一份神秘感。但是在15年后，当地一位77岁的老人布莱恩·里尔用一张明信片揭开了谜团。布莱恩·里尔称，
奥雷西利的照片中的灵魂的形象与一张拍摄于维姆大街老照片中的女孩的形象十分的吻合。而照片在1922年被设计成明信片发行，后来经过英国国家媒体博物馆馆长格雷霍普森的鉴定后称，这张明信片已经提供了确凿的证据，证明这张幽灵照片是一场骗局。不相信鬼魂存在的人们还有的理论，比如果鬼魂是人类的灵魂，那么为什么他们身着的衣服和一些无生命的物体，比如帽子、手杖、礼服，更别提有关所谓什么灵魂列车的报道。如果说有些鬼魂是含冤而死受害者的灵魂，那为什么还存在很多悬而未决的谋杀案？既然鬼魂能与灵媒交流，他应该告诉警方真正杀死自己的凶手是谁。诸如此类关于鬼魂的描述存在着很多逻辑的问题，实在值得让人怀疑。很多科学家利用科学的方法检测鬼魂是否存在，事实上几乎所有的捉鬼者都声称自己的方法是科学的，而且会让很多人信以为真，因为他们使用高科技的设备，比如盖革计数器、电磁场探测器、红外摄像机和高灵敏度的麦克风。然而至今也没有一项设备检测出鬼魂的存在。但是坚信鬼魂存在的人们认为，探测不到鬼魂的存在的原因是我们没有利用正确的方法搜寻或探测。也有人相信鬼魂存在不过是门亚于现代物理学的科学。很多人认为阿尔伯特·爱因斯坦的学说认为鬼魂存在的真实性提供了科学的解释。根据能量守恒定律，如果能量不能创造或者毁灭，而是从一种形式转化成了另外一种形式，那么我们死后身体的能量到哪里去了呢？是否存在于某种程度上以鬼魂的形式存在？这看似是一种合理的假设，除非你真正的理解基础物理学。答案非常简单，而且一点也不神秘。当一个人死去，他身体的能量的去向和所有机体死亡之后的能量去向是一样的。进入环境里，能量以热的形式释放，并转移到以我们身体为食的动物。比如人死后没有被掩埋，那就是被野生动物吃掉；那么人体被土葬，那么就是被蠕虫和细菌以及吸收人体的植物。所以利用流行的搜寻鬼魂的设备检测不到任何身体能量的残余。现在鬼魂存在的证据并不比1年前、10年前甚至1个世纪前更乐观。这项搜寻鬼魂存在确凿的证据的活动失败可能有2个原因。首先，鬼魂确实是不存在，那么所谓鬼魂的目击者的报告可以用心理学、错觉、错误甚至欺骗来解释。第二个可能性是鬼魂确实是存在，只是搜寻鬼魂的能力有限。本质上来说，搜寻鬼魂追求的不是其存在的证据，而是与朋友一起玩乐、分享故事，以及假装搜寻某种未知边缘事物的过程。归根结底，我们每个人都有好奇心，每个人都喜欢听鬼魂的故事。祝大家晚安，感谢收看本期 We Discover， 我是三川，我们下期再会。